来，来自桃园乡民啊，那个之前来整理底盘哈，包括水系统哈，现在回厂处理底盘异音哈，也处理好了。现在重点是要测试一下它的气缸床是否健康，是否正常。哦，那现在测试正式开始啊。有泡泡，有泡泡不代表有事啊，不要紧张。他有问我啊，他问我那个车牌号码，他说我不知道我回答。哦，没有过，太恐怖了，变热龙了。啊，没过哎，变色了。有爆泡啊，有吗？看黄二元。哈哈哈。像这个泡泡是密密麻麻的，有没有？哦，没有去按这个哦，没有去抽，泡泡都那么多了。你要近一点看。这些泡泡就是从你那个土系统里面上来的那个泡泡，就这些。它没有去按这个就已经这么多了。这个很明显的，到这个颜色已经虚了，而且现在还多久？这边多装的。好了，答案揭晓。